每天试用一个防晒之黛珂，这个是那个黛珂的AG，不知道是哪个系列，反正是黛珂的。然后它的 SPF 有50+，然后呢 PA 4+。其实我都很想，就是一会儿再涂这个防晒，因为我这个痘痘的那个这个怎么说，这药膏才抹上，但是等不及了，先用用吧。主要是防晒，主要是使用感，大家的防晒指数都写的差不多，这个不去暴晒一下，也真的也不知道。挤出来是这样子的，不会流动的乳霜，这颜色怎么有点绿绿的？应该是我光线的关系吧。很好抹开啊。那朋友很多说你那个防晒怎么涂到眼睛？难道不涂吗？不涂眼睛那边，那只有眼睛晒黑了，岂不是就是黑眼圈？应该要涂吧？全脸都应该要涂吧？其实，那个防晒呢，除了就是全脸涂完之后呢，我看杂志有的还把它涂到那个头皮上面，那我没有这么夸张。但是呢，鼻子这个地方其实是要着重涂的，因为它比较高，因为被晒伤的话，很多就是鼻尖会被晒伤嘛，所以鼻子是要涂的，重复涂。鼻子还有颧骨这边是要比较着重的，要涂厚一点。然后呢，比较容易忘记的呢是耳朵，还有手背，但是已经没有多余的了，再挤出来一点。手背也是要涂。那夏天穿凉鞋的话呢，可能就是脚上也是要涂啊，身上啊。但是这个防晒它是做那个脸部防晒。防晒呢，最近出的防晒涂完都有这种，觉得好像是怎么说，看着有点油腻感的这种。但是事实上，因为以前最初的防晒都是比较干的，这种很干的防晒呢，就是会一天就是让你皮肤一天都很干，就不对皮肤不好。所以现在做的都是这种比较水润的感觉啊。那今天呢，试的是那个黛珂的。那我这边收集了挺多的小样，我一个一个试试看。拜拜。Hello，大家早上好。今天我继续试防晒，今天试的这个是 RMK 的。我之前试过一次，好像觉得是比较清爽一点的。上一次试的是那个黛珂的嘛，涂完呢保湿是保湿了，但是好像还是有一点点的油腻的感觉。但是后续上妆的话就没关系了。RMK 挤出来的那个膏体呢是这样子的。现在大家的那个防晒好像都感觉差不多，都是这种比较水润的。关于防晒的那个涂法呢，那天我特地去找柜姐，我说眼周可不可以涂？因为我上次不是说眼周可以涂吗？然后我又觉得我应该再去确认一下，所以呢，我就再去专门问柜姐，我说眼周可不可以涂？她说，那个是当然，她说眼睛这个部位其实是很容易就是被晒到的部位，是 of course 是要
是要涂的。而且呢，这里涂的时候，为了让它那个比较好吸收的话，可以就是用这种拍打的方式这样。而且眼睛周围不是比较那个，就是怎么说，比较脆弱嘛，所以就是用这种轻轻拍打的方式，这叫轻轻的拍打的方式，让那个上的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那边的防护更好一些。那上次试的黛珂呢是属于高丝集团的嘛，然后这个 RMK 的话是属于，我想想，以前是 Canable 吗？忘记了，我记得好像是 Canable，感觉就是比较像阿里的感觉，这个防晒，嗯，还挺清爽的。OK，今天的防晒就试到这边了，拜拜，还蛮清爽的。Hello，今天我试的那个防晒又开始试防晒，是索菲娜的那个小白花，然后这一款是滋润型，它的 SPF 指数是50+，然后 PA++++的，挤出来呢是这种乳液状，有那个索菲娜他们那个美白系列的那个味道。有点药用的。日本这边呢，评价那个防晒好不好呢？一般就是泛不泛白，如果泛白的话就不太好。然后呢，就是当然防晒指数是一个很重要的标准，使用感这些。这款用了之后，好像肤色会有一点白哈。颧骨这边可以多上一点，因为很容易被晒到，还有鼻尖。它没有我想象的那么怎么说呢？嗯，是有一点怎么说滑。如果是网上的语言的话，就是有点，就是应该算是假滑嘛。因为资生堂金色那款其实使用感有点像，但是应该是要保湿一些。嗯，这款我自己的感觉是，般般。Hello，今天要试的那个防晒是资生堂的那个专柜的版本，就是这个在
都那个在海外，除了日本以外都是有的。然后哎，你别说它是那个法国生产的呢，SPF 50 PA4的加，诶，让我来试一下。哇，哇，我是应该是比较保湿型的，一挤出来就是完全不流动的。嗯，就跟那个抹乳液、擦乳液一样的感觉，感觉不到那个防晒的那些像那种粉末一样的东西，就是乳液，香味就是淡淡的清香，淡淡的香皂香，有点那个什么香皂的味道还是什么味道？我觉得那个当然油皮嘛，就是如果是混油，这款用上去还挺舒服的，感觉像擦了那个面霜，但是是不油的那种面霜的感觉，没有那个油腻感。那我感觉立刻那个上妆好像都没有问题。嗯，使用感还蛮不错的，黏嘛，不算很黏，保湿的感觉还蛮好的，估计还是有点贵。味道很原始的味道。